这个2023年是硕鹏的歌唱元年，是因为去年披荆斩棘这么辛苦，然后大家认可我的唱跳表现，所以我们打算重新实现自己的心愿，做一些自己喜欢的歌，也希望大家喜欢。那第一首单曲叫做《玫瑰急救箱》，已经上线了，它是一首很浪漫的情歌，希望大家2023年都可以开春就很浪漫。先唱一段副歌。你说过的爱，自然而然就点亮我的存在，连时间好像变更窄，全都慢半拍，只下了一朵玫瑰胭脂雕白。我说过的爱，一步一步填满你的期待，等颜色忽然就展开，这崭新的光彩，同步的心跳声交汇，我终于释怀。谢谢。